好，请问现场不配合检查。哦。好了，这里相当于是赶紧放一放有关部的，请你熄火，配合检查。请配合检查，配合熄火，配合检查。好。配合熄火，下手配合检查。旁边的。眼睛别动，配合检查。配合检查，配合检查是。往那边。配合检查。放开。放开我。放开我。好了，同学，车子带领人员一边，发言人员在车辆前来进行小步。